好，赶快来看台风的最新连线。现在的此时此刻，杨柳台风带来的大雨，现在正在高雄市区，瞬间就造成了积水。在青年路的慢车道，现在这个水呢，大概是在脚踝左右的位置。那摩托车呢，就停在比较这个低洼的地方啊，积水的高度其实是快要淹到机车的排水管。如果再上来一点的话，那车子可能就要报废了。我们要连线给记者翁玉文。现在主播，我们现在所在地点在高雄市区的青年路上，现在可以看到，在青年路的机车慢车道这一边，因为杨柳台风下起大雨的关系，现在路面已经开始出现了积水的状况，车子呢必须要绕道而行，甚至有行人原本要直接过马路，也特别绕道避免踏入积水当中。现在可以看到，在这个慢车道的积水高度呢，大概是在脚踝。不过原本路边这边一块都是机车的停车格位，现在可以看到几乎已经辨识不出机车停车格到底在哪边了。能看到的停放在路边这2台机车，目前这个积水的高度呢，大概已经到车轮的一半，已经快要淹到机车的排气管。那么我们往前看，其实这个积水的路段呢，在这个慢车道上，目前是因为雨持续的下，也因此积水暂时还没有退去。那么也要提醒民众，如果说行经青年路的这个慢车道的话呢，要务必特别留意道路积水的状况，以免发生危险。那么如果有机车或是汽车停在这个路段的话呢，恐怕也要赶快移车，避免继续降雨又造成车损灾情。以上是我们现场掌握最新情形，将镜头交还给棚内主播。杨柳台风它的中心点已经离开台湾本岛，但是呢，它下一站是要前往我们的离岛金门。但是在看到金门的部分，有民众呢还是很好奇，他到海边去观浪，马上就被海巡人员给劝导离开。而金门也在下午他们就宣布说晚上开始停班停课，一直到隔天的中午因为放这个台风假的时间点，让在地有不少民众觉得相当的困扰。海巡人员一位拿着看板，另一位拿着大声公，与观浪游客面对面，说明台风天不该做危险动作。民众面露尴尬，点头如捣蒜，赶快离开。放个半天台风假，不过这台风假的时间却让当地民众有点困扰。为什么要停半天？很奇怪呢，应该要停一整天，不然要停半天要停干嘛？今天很多客人都这样子问，他说哇这样子很糟糕。放假。只放半天哦，下午还是要上班。那就下午再说咯，能放则放啊。县府宣布14号放半天，虽然不少民众表示很奇怪，为何县府会这样宣布？万一下午雨很大，该怎么出门？但还是只能无奈乖乖照做。也有民众表示有假就很开心，而杨柳台风暴风圈预计在13号晚间到14号上午影响金门、澎湖离岛地区，暴风圈扫过的地方风强雨骤，提醒民众在家躲台风，不要掉以轻心。南台湾的观众朋友一定会感觉说，这个红台麦哥来啊！我们要来看到是台南的部分它是扫到台风尾，那强风吹断了摧坏了不少的电线，一度也造成全市是有2万户的停电。那这一次跟上一次的这个海边区不太一样这一次是以盐水区的影响是最为严重的。好，主播今天现在所有位置呢是在台南的盐水这里，可以看到受到台风尾还有外围环流的影响，现在盐水市区风雨依然是非常大的。不过除了风雨大，还有另外一个灾情，就是现在盐水呢一整排的住家全部都停电了，可以看到路灯呢全部都没有，全部整条街都是黑麻麻的一片哦。现在呢这个住户只能自己在家里面点起蜡烛，稍微的来照一下光明了。可以帮我们讲一下说大概从几点的时候开始停电的吗？3点多啊，停了好几个小时了哈。大概3点多停到近啊。那是不是上次台风的时候也有停电？对啊。上次台风大概停多久？停4、5天了。那上次的时候有造成你们什么损失吗？像是冰箱里面的东西啊？冰箱东西一定都坏掉了啊。没电的冰箱的物件那也好，都清掉啊。可以听到上次呢，他们台风的时候呢，才刚过
那时候造成了4、5天连续的停电的影响哦。没想到这一次杨柳台风一样又造成了停电的灾情。根据了解呢，目前在盐水这边有5000多户都是停电的情况哦。整个台南市最高一度达到了2万户停电，而截至晚上6点多为止呢，整个台南还有1.6户没有抢修完毕，仍然是停电的状况，可以说是市区现在整个陷入黑漆漆的一片。以上是台南最新消息，交给棚内主播。好，再来我们要看的是花莲。花莲的玉里这边呢，持续是在降雨当中。东部干线还有南回线的这个铁路呢，到目前为止都还是停驶的状况。那有没有什么替代的交通方案呢？详细情形连线给记者萧雨秀。好，主播持续带你来关心杨柳台风对于花莲地区这边造成的影响哦。好，虽然这个台风已经远离台湾了，但是您可以看到这个台风还是带来丰沛的雨势，在花莲地区这边呢是持续的降下雨势。虽然现在天色已经暗下来了，越晚雨势是越来越趋缓，但是呢现在还是下着毛毛细雨。而我们现在人呢就位在玉里车站，您可以看到车站这边呢一个人也都没有。为什么呢？因为这个车站呢是主要是开东部干线，但是呢东部干线以及南回干线呢今天全部都是停驶的。我们可以看到火车站上面一整排全部都是停驶的状况哦。今天的列车呢只有北回铁路，也就是花莲到树林是有行驶的，但是呢这个是玉里的车站，因此呢如果你要往北的民众呢就要到花莲车站才能搭车。那刚刚其实有民众呢是拖着行李箱直接来到这个玉里车站，但是发现说这里的车站全部都是停驶的状况，因此是扑了空，赶紧呢拖着行李箱再往下一个车站搭乘其他他们要往返北部的列车。以上是现场为您掌握到的最新情形，先将时间交还棚内。好，台风的风雨它是瞬息万变的哈，往北偏一点，往南偏一点，情况都不一样。全台有大概是2/3的县市是被列为台风警戒区，但是呢，南投跟彰化他们并没有宣布停班课，所以呢，这首长的脸书就被4个字给灌爆了。是哪4个字呢？就是咕噜噜噜，就是好像会造成淹水的那一种哈。现在网络乡民梗啦哈。那今天我们看到的是呢，在这个合欢山的部分是测得强阵风是有14级，好，在山区的仁爱乡的乡公所他们紧急就应变，赶快宣布要停班。在清境农场周边有招牌也被吹落，还有一些学生留在山上，他们也感受到了台风的威力。强风中紧抓着轻便雨衣，3名来异地训练的学生因台风天取消既定行程。早上我们在房间，窗户1楼没关，那个风一直灌进来，那窗帘那个轰，超恐怖的。合欢山甚至测得14级强阵风，台风天上攻的武岭镜头军扛不住了，时而杂讯，时而断讯。清境农场周边还有招牌被吹落。现在风很大，风很大哦。对啊，那叫做红台之类啊。上面的路是目前我们都是树木倒塌很多了，为了你安全，我们是建议你不要上去了。南投仁爱乡、信义乡以及水里乡民和国中及国小各自宣布停班课，而时间往回推，各县市首长因应台风来袭，12日晚间8点，台中、彰化、南投几乎同时间宣布13日照常上班上课。这一次无风无雨啊，那之前的台风就是风大雨大，我们也是有放假这样。那我觉得该上班的时候就应该要上班。风力跟雨量它还没有达到停班停课的标准但是所有的防灾准备工作我们都做得非常的踏实。彰化县长王惠美的脸书更是被刷了一整排咕噜咕噜咕噜，也有彰化人晒出海上、陆上警报警戒范围，质疑未放台风假的决策，意外调出气象署预报员郑杰仁的留言。他说本来就不是陆上警报等于有防灾假，以前轻度台风影响，即使有陆警也是乖乖上班上课。南投局部放假，彰化通通没放，云林则是早早宣布停班课。台风政治学放与不放似乎都有杂音。三立新闻中部综合报道。比台风政治学更重要的是，在台风天千万就是不要去海边。好，这是嘉义布袋的好美渔港传出来是有钓客落海。好，一名28岁的男子跟他的朋友到出海口这边站在消波块上面在钓鱼。那现场风其实蛮强的哈，这男子疑似他是站不稳就被风吹落跌进了海里头。同行的钓客目睹他想说，其实他们是清晨的时候从台南到了嘉义这边要去钓鱼。那当时呢感受就是无风无雨啊，很安全。但没想到中午过后呢，突然觉得风浪好像开始变得很
大了，来不及哈。这一名28岁的男子呢，一个移动就摔下了消波块。那因为台风已经发布警报的关系，搜救人员呢爱莫能助，因为如果真的贸然下海的话，他们也会有生命危险，所以目前呢只能在岸上用目视的方式来协寻失踪者的下落。嘉义布袋好美渔港堤防有钓客落海，狂风中海巡人员使用了望远镜来回搜寻。杨柳台风带来的强劲风势，最大阵风11级，让搜救人员快要站不住。海个100站高遐。我到第一地，我行上来啊，海就第一地啊，你钓，不过你听那毛会落去啊。落落啊！一起钓鱼的钓友摔下了消波块，同行友人好着急。原来他们两人5点多从台南出发到嘉义布袋来钓鱼，两人当下觉得无风无雨，直到12点左右，李姓男子觉得风变大了，提议要返程，结果一转头，林姓男子已经摔下消波块，钓友身上并没有手机，赶紧跑到海滩边寻求帮助。我查无，啊！我头就是迄阵头就要起风啊，他们小紧走。因为风场很大，当时这一岸上就会。台风警报发布，嘉义县政府12号已经公告了东石、布袋、义竹等沿海地区是危险警戒区域范围，禁止或限制进入。台南民众跑到嘉义钓鱼发生意外，28岁的钓客到底在哪？让亲友相当着急。三立新闻廖国雄、朱一荣嘉义报道。台风天机场的情况又是如何呢？来看到这是桃园机场刮起的强风，而且呢，我们刚刚讲说11级、17级，你可能听不懂哈。我们来换算一下，一度出现的是时速破100的强阵风，导致有许多的这个飞机没有办法降落。在下午4点之前，这台中机场这边呢，他们传出来的消息是有高达7个航班就转降到了其他地方。那么旅客表示呢，在桃园尝试降落的时候，真的是飞机上呢剧烈的摇晃啊，旅客在空中盘旋的这个过程呢，将近1个小时才终于落地。飞机即将降落桃园国际机场，没想到却再度拉起重飞。班机重新降落，机舱内掌声如雷，旅客在空中盘旋将近1个小时，终于落地。一直转啊，因为没办法下去，飞机一直在抖，一直转转没办法下去。小朋友哭的哭啊，晕的晕，吐的吐，这样。对，所以就是整机大家都还蛮紧张。受到台风影响，桃园机场吹起强风，阵风一度高达55节，许多航班选择转降临近的冲绳、香港以及台中国际机场。截至下午4点，一共有7个原本预计要降落在桃园与松山机场的班机转降台中。因为我们开始已经降落了1次了，没有办法又飞起来，然后又试了1次。又过了一会又试了1次，还是没有办法降落，然后我们就转降到台中。在外海盘旋之后，机长决定就就是转降到台中，结果发现台中的天气比桃园机场好很多。部分转降班机，航空公司直接安排旅客在台中机场入境，也派出接驳车要将旅客带回原本预计降落的机场。有乘客认为不方便，但也只能接受。他们的对应措施就是只有在巴士再回到桃园机场，这是可被理解的啦，因为本来就是下飞机落脚的地方就应该是桃园，那只是对于我们要往南走的乘客来讲，其实我们是不方便的。这些转降的班机里不乏许多前来台湾旅游的外籍乘客，虽然旅程一开始有些折腾，但平安降落，终于能好好展开宝岛之旅。三立新闻张展之赖颖台中报道。好，现在台风天，如果说想要买菜的话，可能会感受到就是菜价变得非常的贵。走进早市，菜架上有2/3都是空荡荡，几乎没菜可卖，摊贩也很无奈，价格更是让民众心淌血。贵啦，我今天没有买菜，太贵了。买不起，我直接买便当还比较划算。菜价到底有多贵，让菜篮族空手而归？原本40-50元1斤的小黄瓜飙破120元，已经没了铜板价。还有民众买到1颗破400元的高山高丽菜，加减买而已。现在青菜实在太贵了，像大陆妹现在有些涨到大概90块1斤，90块了。我自己做20几年了，也没有看过这样了，对啊。大
大淹水、台风接力，叶菜类沦为重灾区。以1斤为单位，小白菜价格35元涨到120元，空心菜40元涨到90元，青江菜更是从40元涨到100元，涨幅2倍起跳。台风外围环流在宜兰降下间歇性大雨，三星葱的价格也有大波动。好，可以看到呢，在宜兰这边雨势风势还是不小哦，所以有葱农呢赶快采收。不过现在的葱价真的是不便宜，像我现在手上这一把，原本在上个礼拜的时候，一把大概是200多元，不过来到现在啊，一把已经要400多块。前阵子中南部淹水后，原本就缺葱，加上台风预期心理，葱价翻倍涨。菜贩也预估菜价恐怕会持续涨到中元节，可能要2到3个礼拜到1个月之间呢，才有可能再降下来一点。那你说中元节可能要到当时中间有没有下雨的状况，你才会知道。也会建议消费者不用这么的担心，因为其实还是有很多替代商品哦，比如说我们现在有很多的根茎类，南瓜、马铃薯。台湾的洋葱、红萝卜、白萝卜等等哦，菜价已经飙涨约1个月，婆妈买菜苦哈哈，荷包大失血。三立新闻综合报道。晚间最新消息，受到台风的影响，新北3重的重阳路3段传出了灾情，有一棵路树呢不敌强风应声倒塌，刚好就砸中了一名路过的骑士，还好没有大碍。休息6秒，回到节目现场。